什么东西啊？诶，鸡，谁把鸡丢在这里啊？应该是没人要了吧，还挺新鲜的哦。既然没人要，我就捡回去了。嘿嘿，今天又不用买菜了。小米，我回来了。哦，我叫你买的鸡你买回来没有？买了。哎，买了，那鸡在哪呀？我刚刚明明绑在这里的。嘿，你还绑个毛线啊？你是不是又自己偷偷上馆子去了？没有啊，我真买了。你还买买买鸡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哼，我信你个鬼啊，别想忽悠我。嘿，你们两个吵什么？表弟，你这鸡哪来的？我刚在路边捡的。什么？你捡的？我看怎么这么像我买的那两只。什么你买的？明明是我捡到的。那我刚刚买的那两只鸡去哪里了？肯定是表弟你捡了。嘿，你买那两只不见就不见了吧，有的吃就可以了。你买的跟我捡的都是一起吃。把鸡清洗干净。用开水把鸡皮烫一下。锅中下油，下入姜葱爆香，大料搞里头，来点秘制酱料。加入开水，来两勺食盐，加入糖色，来点高度米酒，盖上锅盖，把水煮开。水开后，土鸡下锅，再来个一起一落，盖上锅盖，小火卤上40分钟。时间到，把鸡捞出，放到盆中晾凉。土鸡改刀。这么好吃，你是怎么做的？这可是家庭秘制法，可不能告诉你。你不告诉他，你要告诉我啊！告诉你也可以啊，等一下你吃完饭洗碗哦。这个碗等一下我洗，你一定要告诉我啊！你就是跟我抢，我可不管你们谁把碗洗得干净，我就告诉谁。那我不值了，你告诉我这个叫什么鸡，总可以吧？这叫卤香鸡。